好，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多媒体应用中的音效剪接软体。那么，首先我们要先把它下载下来，在下载点在这个地方，请你按下去。那么这一个软体呢是一个试用版，所以你可以下载下来用。那么它经过一段的时间以后，它会要求你去注册或购买它。那么你就选择不要注册，不要购买，那还是可以用。只不过是一段时间它会跳出来，一段时间它又会跳出来，那你可以一直每次都选择不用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用右键点它，选择另存目标。这时候我们按下我的文件夹，我会建议你开一个新的资料夹，你可以按这里，或者在这边点右键选择新增资料夹。不过这要点2下。我们按一下这里就好了。那么我们可以给它取一个名字，叫做音效剪接软体。好，你点一下旁边就已经完成命名。然后你点2下进去，然后按储存。好，等它跑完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按下关闭。那么第二个呢，是一个转中文化软体，我们也一样把它下载下来。不过如果你英文很好，你不要这个转中文化软体也可以哈。那一般小朋友我建议你还是一样。那么你已经存过一次，它预设就会储存的目标就会放在音效剪接软体这个资料夹里面。我们就按下储存。好，第三个也是一样，右键另存目标，储存。好，这样就可以关闭了。